批的宝姐又开始整活了。就见他偷摸的站在了人群之中，当有人发现了他这个不速之客，问他是谁，为什么从来没见过他时，他竟然二话不说抡起了板锹，给人家脑袋敲出了个大包，然后才开口告诉人家，这太正常了呀，因为我以前也没见过你们。说吧，他又将板锹抡的是虎虎的生风，眨眼之间又敲倒了一个人。其余人见状大骂道，真是见鬼了，这小姑娘是谁啊，赶紧阻止她呀。与此同时，以利亚等人也发现了突然出现在自家人群中的宝姐，而这时那群普通人见宝姐转眼就放倒了两个人，于是就都大喊着散开，赶紧都离她远点。戴帽男抬枪指着宝姐怒骂道，你赶紧给我停下，否则我要开枪了呀。可当他仔细打量起我们的宝姐时，心里却是突然的一惊，怎么回事，这个眼神怎么好像似曾相识呢。然后他就不管不顾的举枪朝宝姐扣动了扳机，可我们机智的宝姐岂会受到枪击，只见她瞬间就消失在了原地，下一秒宝姐就出现在了正在夺路狂奔的一个八字胡男的身后。而这时戴帽男也想起来了，原来趁他放水时打劫的就是眼前的这个小姑娘。说时迟那时快，宝姐这边刚要抡起板敲敲倒八字胡男，突然数枚石子就朝他射了过来。我们的宝姐反应也是极快，有腰回身一板敲就将石子给拍得粉碎，宝姐落地稳住身形，连忙回头观望。她这时才发现，原来刚刚偷袭自己的竟是一身红衣的那时，找准目标后，宝姐立即脚下用力，瞬间就朝那时扑了过去。可是就在马上要冲到那时的身前时，那时却突然冷哼了一声，眼神瞬间一凝，随即我们的宝姐就是一愣，原来宝姐手中的板敲竟不知怎么回事突然凌空不动了。宝姐连忙双手抓住了敲柄，可板敲却完全不听宝姐的使唤，依然是无法移动分毫。宝姐见状嘀咕了一句，原来这家伙和老三是一路货呀。随后宝姐就立即将气附着在了手中的板敲之上，下一秒板敲就如臂使指了。解除了板敲被念动力控制的局面后，宝姐就立马高高的跃起，准备给内石来个迎头痛击。看到这一幕的内石连忙运转念动力，以攻为守，控制着一枚石子朝宝姐射了过去。而就在这枚石子拐着弯射向宝姐的一瞬间，茶农也突然出现在了宝姐的身后。可我们的宝姐却是丝毫不慌，只见她左脚瞬间就蹬飞了内石射来的石子，同时右脚也格挡开了茶农朝她砸过来的拳头，双脚凌空一个托马斯大回环，宝姐就破解了被双面夹击的局面。可茶农刚一稳定住自己的身形，就又瞬间朝宝姐冲了过去，紧接着他就一拳重重的轰向了宝姐。宝姐用板敲抵挡住这一拳后，就连忙回身朝后退去，而茶农却盯着宝姐心中暗道，这个女孩是个劲敌啊，我可是好久都没遇见过这么厉害的对手了。可他刚想说点场面话时，却发现宝姐脚底抹油竟然转头就跑。茶农见状急忙问道，你跑什么呀，回来，我可是你的对手啊。然而我们的宝姐却回道，我为什么要回去啊，我的任务只是摸进来，尽量的能敲晕几个就敲晕几个。茶农在宝姐的身后一边追一边回道，我怎么可能让你随便的来我们这里敲人呢。而就在这时，一团火焰就突然迎面朝宝姐喷射了过来，宝姐连忙一个原地倒栽葱就躲过了射向自己的火焰。看着迎面拦住自己的宏达，宝姐急忙一个转身又跑向了另一边。可就在这时，宏达却突然感觉到一股劲风袭来，宏达反应过来后连忙侧身躲避开了敲向自己的闷棍，而这敲闷棍的不是别人，正是金凤的老舔狗夏柳青。只见夏柳青没有任何的废话，直接就朝宏达冲了过去，宏达也不含糊，连忙喷出了一股火焰攻向了夏柳青。可夏柳青却没有丝毫退避的意思，微微的一个侧身就躲过了射向自己的火焰，然后他就通过手掌将气灌注于手中的木棍之上，一记突刺就将眼前的宏达给贯穿了个透心凉。可下一秒夏柳青就顿感不妙，因为他察觉到木棍刺穿人身体的感觉完全不对，随即他立马就抽回了手中的木棍。他定睛一看才发现，胸膛破了一个大窟窿的宏达不但丝血未流，竟然还在那气定神闲的望着自己。这时就见宏达猛的一下就撕开了自己的外衣，露出了一身的筋肉。夏柳青看到这一幕心中暗惊，他的身体竟然没有受伤吗？而这时就见宏达突然鼓起了自己的腮帮子，瞬间数团火焰就从他的嘴里狂喷了出来。夏柳青见状，一边击碎射向自己的火焰的同时，一边心中暗道，这人本身速度和力量都不及我，可他喷出的火焰却很奇怪，打散了竟然还能自己聚拢到一起，而且看这个鬼佬的模样，他那副身体也是很诡异啊。想到这里，夏柳青便不再犹豫，决定使用全力去探一下对方的底。当他冲到宏达的身前时，便立马挥动起了左手的木棍，挡住了宏达攻向自己的火焰的同时，右手便立即对准了宏达，一记灵虚指弹出，瞬间两股气团就向宏达射了出去。可就在气团要挨到宏达的身体时，诡异的一幕发生了，就见宏达身体突然间一阵扭曲，肉眼可见的两股气团就穿过了他的身体。随后宏达便是一个侧身躲避开了夏柳青之后又砸过来的闷棍，回身的一拳反击被夏柳青接住之后，两人这才各自后退了几步拉开了距离。这时夏柳青心中暗道，玩火的我可见多了，操纵肉身到这个地步的我还是头一次见呢，这个阿三练气是有两把刷子呀。同时宏达心中也暗道，这人竟能用那黑色的东西封住我的捉火，真是前所未见的查克拉呀。与此同时，另一边正在朝王镇球所在的山洞走去的伊利亚突然换了一身维斯塔，维斯塔闻言立马用针刺破了自己的手指，随后他又在伊利亚的后颈处画了一道鬼画符，画完后就听他默念了一句，勇敢的战士，赐予你洞察一切的目光。最后一句欧泽拉说完后，只见伊利亚的双眼瞬间就散发出了耀眼的白光，而这时在伊利亚眼中的漆黑山洞竟突然变得亮如了白昼。一直隐藏在山洞中搞事情的王振球见状，连忙挥了挥手中的金箍棒释放出了两具分身。看到这一幕后，伊利亚连忙举枪对准了王振球，王振球二话不说扭了扭自己的
的脖子，拿着金箍棒的手臂就向前一挥，说了句孩儿们都给我上。与此同时，伊利亚也扣动了扳机，只见他手中左轮枪的弹巢瞬间就转出了残影，一阵火花带闪电就朝王振球喷涌而出。